初学洞箫的朋友，吐音、打音、叠音、吹连续的音有什么区别？比如说，吹5个咪，咪咪咪咪咪。好，我们试一下。不使用打音和叠音的情况下，那你只能使用吐音了。那这时候我们只讲单吐，你只能靠舌头在做好嘴型的同时，舌头在里面轻轻给一个吐的动作，就得到不同的几个咪。那打音是什么效果呢？打音吹的明明是这个孔发出声音，发出咪了，就要用手指去打击咪的这个音孔。那叠音是什么呢？叠音就不是这个孔了，叠音是在咪的上方那个，就是需要按发的那个指孔，快速的关闭一下。听明白吗？好，我们试一个 right 哈，用吐音。这够明显了吧 ？right 用打音。用叠音，明白吗？有人问有什么区别？那通过这条视频的对比，您发现它的区别了吗？